浣溪沙，宋·吴文英。门阁花深梦旧游，夕阳无语雁归愁。玉仙香洞小帘钩，落絮无声春堕泪，行云有影月含羞。东风林叶冷于秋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那道门隔着深深的花丛，我的梦魂总是在旧梦中巡游。夕阳默默无语地渐渐西下，归来的燕子仿佛带着忧愁，一股幽香浮动，它那纤纤玉指掀起了小小的帘钩。坠落的柳絮寂静无声，春天的泪滴在飘零，浮云投下了暗影，明月含着羞容，东风降临此夜，竟觉得比秋天还冷。